大家好，我是龙一同在传说中 Game Studio。我可能鼻音有点重，因为我才刚起床。那昨天就是去台中。好，那今天呢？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箱啦！我刚刚就是一起床，哇，就有宅配送来了。好，今天我们要开箱什么呢？对，就是这个。好，那这是什么呢？这个是我前几天在网络上订了一件衣服，但是你应该会想说，优通，你为什么要订衣服？而且衣服干嘛开箱啊？衣服不就衣服吗？衣服有什么好开箱？因为这件衣服有点特别，怎么特别法呢？那就让我们先把它打开吧。哇，嗨，这是来。看到了没？有同框。耶！好，那这样子你们应该懂了吧？对，那就是我去定制一个。定制的衣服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穿穿看吧。那么就等一下再穿穿看吧。好了，那么现在就来把这衣服换上吧。穿上了，我觉得很棒，对，我这件衣服超棒的，超棒的。这边来，有没有看到油桐框？油桐框，油桐框。有没有？哈，好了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点个喜欢，然后。订阅，留言，拜拜。